笑归拢总来。到尾是一个好所在，希望大家做伙来，全家信主做礼拜，一切保守万世代啊！手术平安喜乐来啊！各位来宾，今仔咱来感谢咱的戏剧指导萧义仁牧师啊，伊甲咱即马到位正当讲即事啊，非常的成功，非常的感谢啊！咱即个龙珠回台故事到这告一段落，啊，咱会领导咱的牧师啊。有感动无？有适家己无？其实咱的人生吼，亲像龙主这个家庭共款啊，家家都是有本难念的经，无人做后念的啊，嘛无人无经通念，逐个人拢有一本通念，家庭有家庭的一本，你家己嘛有你家己的一本啊。人平有伊的经爱念，大囝有大囝的艰苦，虽讲为小弟。嘛安那，嘛影响家己的权益呢。我为伊是讲为伊，啊放荡转来，讲要搁插我分一半。即些就毋是老爸读较歹去啊，是换啥读较歹，换我读较歹去。了后，恁朋友有伊的考验，老爸虽然要接纳伊的小弟，我敢着要接纳伊的小弟，伊嘛有伊的考验。对小弟来讲，伊是放荡搁转来。伊个老爸愿意接纳伊，总是伊敢有愿意接纳伊家己。真细时阵吼，毋是人无爱原谅咱哦，是咱无法度袂记得咱的过去，咱无法度原谅咱家己所经历。咱感觉我就是遮尔啊大善，我就是遮尔啊误会，我就是做过遮尔侪歹代志，无可能啊，无人会治我啦。就算伊个老爸愿意拍开手甲接纳讲我的囝，你搁转来。这是我死搁活，盼伊搁得到。总是对林安来讲，我看我的老爸，敢亲像早前我搁是一个乖的囝时，无哦。其实对林安来讲，伊是有真大的挑战。我看我阿兄时阵，我敢搁是亲像伊乖的小弟，无哦。因为我感觉因拢用一种目睭咧甲我看，啥物目睭？就是我是歹囝，我是歹囝。较早我是歹囝，即摆我感觉伊咧看我，即摆嘛是歹囝。虽讲我已经回头啊，但是我感觉我永远拢是歹囝。若讲人上歹克服的，就是你家己的心。老爸疼囝，父母疼囝，天经地义。总是做囝，敢有知影父母的心。我相信在座咱每一个，包括无数在内，咱拢伫即个口啊每一个其中一个阶段内面。有可能你是做老爸心，有可能你是做大囝心，有可能你是做迄个龙主的心，有可能你即摆还要伫厝内，感觉厝的无温暖，无人了解我，我生甲赤飘撇，也无人知影我的财情是倒啊。虽讲人看我真放荡，但是我感觉我真袂歹啊。嘛有可能你即摆已经离开家庭出外口，家己咧大，家己咧拍拼。你感觉我嘛真厉害，我免陪舞，我靠我家己就用的。你看我有遮侪亲朋好友，吼，拢我家己教的，正讲袂歹，正讲袂歹，总是讲真正袂歹。有当时咱人吼嘛是咧自欺欺人。为着一个民主的问题，甘愿安那拖嘛无爱回头讲对啦，我着交唔着朋友，对啦，我着做唔着代志，对啦，是嘞，我着唔对啦。有当时咱为着民主的问题，咱嘛无爱回头。所以你看到尾林安伊决定用啥物来解决伊的问题，解决伊民主的问题，你即甲跳去。有当时咱讲死着煞吼。但是死会煞咧，死其实袂煞，死若会煞，咱好好来想者。死若会煞吼，咱今日祖公遮侪代吼，前早就煞了，哪有可能一代接一代，顶代问题搁留后代？就是因为死是袂煞的，死是袂煞，只有安怎甲代志好好解决才会煞。所以咱每一代拢有咱的责任，
每一代拢咱的责任。你安怎教育咱的细囝，互伊真正有才情，真正做一个成功的人，真正是一个受人尊重、佮尊重伊家己的人，这是每一个父母的期待。今日咱咧庆祝耶稣诞生，耶稣来是因为有一个听咱的天地上帝。上帝伊创造咱每一个人，拢有真特别的所在。有人生悬，有人生矮，有的大箍，有的书本就是食袂肥，散散的；有的真巧，免读册伊就晓；有的读到册拢破袂啊，伊就是读袂记得。上帝真奇妙，总是伊创造人无共款，伫即个世界行去，只是要甲咱讲一件代志，咱各有所长啊。咱安尼讲的，一枝草就安怎有一点路啊。你嘛去看别人的草生比你较大枝，你就咧欣赏；毋通感觉别人露水比你较大枝，就袂使去枝较好哩。其实安怎好法照镜看咱家己，咱嘛无较输啦。伊有伊的好，咱有咱的好。上帝为什物要互逐个人遮尔啊无共款？毋是要互人比讲啊，我较大丛，你较细丛；我较悬，你较矮；我较巧，你较空。毋是安尼。上帝是通过互人无共款伫即个所在。徛起，互相结连，成做一家人，成做一个大的家族，要甲咱提起。咱是安怎，亲像一支手共款，无支砖头寸起来拢无平同。但是恁若合作，恁就是一支手，会当做真侪恁感觉无可能的代志。上帝通过咱无共款的专长，就是爱咱合一，爱咱做伙相拼，爱咱同心。咱若同心，亲像今日看戏吼。乌涂拢会变啥物？金啦！若同心吼，你会当发现，即个叫内面伊同心，伊的小弟敢阁是一个乞食？毋是啦。伊的老爸敢阁有失去囝？嘛毋是啦。伊的大兄敢有失去一个小弟？嘛无。虽讲小弟生一个，伊愿因为同心，伊阁转来即个家。所以咱咧考囝嘛，亲就是安尼啦。有时咱感觉考伊考出去啊，考几半考啊，无看要转来。只要你的心伫的，伊的心内嘛倒你，有一天伊会倒转来。啊，总是你看无伊的时阵，会紧张要安怎？咱的主耶稣来到世间，就是要成做咱的帮助。伊要成做安怎？迄个临安身躯边的好朋友，迄个好的，甲伊牵转来，迄个好的，甲伊救转来。迄个好诶，安怎？甲伊帮助，带伊去倒转啊你诶面头前。虽讲咱诶囝无拄拄拢会伫咱身躯边，有伊诶路，有伊诶家庭，有伊诶人生。但是咱若有主耶稣咧，咱会当求主来帮助，互咱诶细囝伫伊所生活诶场所，伊所交配诶朋友，伊所徛起诶所在，互安怎？互迄个善良诶充满伊诶心内，毋通互伊个歹诶垃圾无好诶来牵条伊。直到伊变做是一个浪子，互咱每一个囝拢伫圣神、伫上帝保护内面，拢会当安怎成做一个真好诶人，互咱真肯定，也互咱真骄傲诶囝。耶稣伊来到世间，伊无带啥物款诶物件，就带着上帝诶疼，甲咱讲，伊互咱诶上帝互咱诶上重要，毋是万贯诶家财，是一个永远无放弃。老爸无放弃伊的囝，伊的囝真正倒转来。伊的囝会当倒转来是安怎？伊老爸嘛无放弃伊哦。无今日即个强啊，临安转来，甲伊老爸规个讲我毋对，因爸若安怎？见笑转上去，一骹佫甲站出去讲啊，了尾啊囝出去就出去，佫倒来创啥？即个囝就永远袂转来。总是对一个老爸有真大的挑战。伫我的财产甲囝中间，我要伫财产，还是要伫即个囝？伫平平拢是囝中间，我要为我的人平，还是要为我的人安？老爸你安怎做才公平？其实安怎分拢袂平啊，因为手伸出来无支枕头，本来就无平。都是咱拄仔讲的，无平中间，伊是用啥物结连做伙？用疼，又疼又亲情，因为咱是一家人。所以伊才认定，无论你安怎，你拢是我的囝；无论你安怎做，你拢是我的囝；无论你感觉安怎委屈，你是我的大囝，伊是你的小弟。
就是因为即份疼，爸囝无搁付开，因为即份疼，兄弟无搁因为即个财产反目成仇。大兄再来伊小弟倒转来，老爸得着伊失去，搁得着囝，一家安怎？因为即个疼，伊搁一届和乐来徛起。这是上帝找耶稣到一世间要互咱的疼，即个疼就是咱讲迄个情。只要有疼有情伫咱的心内，无论咱的细囝伫倒落，无论咱的家庭拄着啥物款的风险，咱拢有法度强强来面对，咱拢有法度强强来得胜。咱的家庭会得到咱所想要迄个幸福甲美满。耶稣讲：“我来就是要互你得到平安，互你得到祝福，互你得到上帝的疼。上帝爱耶稣来，就是爱咱得到这样。耶稣伫2000多年前的今日，伊降生到这个世间，为咱带来这个疼好消息。所以咱嘛伫今日用庆祝的活动，用这个布袋戏剧，搁一摆提醒咱疼重要。咱的人生只要咱活的一口气，为着咱的囝，为着咱的子子孙孙。”你一定爱守护落去，互伊有疼，毋是有大甲细，毋是有财产侪甲少，毋是有迄个工课好甲歹，拢是咱的囝，拢是咱的宝贝，拢是咱10个月怀胎所生卵，为着伊祈祷，带伊到伫上帝面前，互伊认捌上帝。咱相信即个上帝嘛，互咱得到疼。伊来帮助咱的细囝，伫即个无好的环境、无好的世代、无好的迄个人际的关系内面，伊愿会当活出美丽、丰盛、好的人生。牧师惊这咱惊这，可能你的心扑扑彩，因为心情真复杂吼，看别人的戏感觉做好笑，当时若想着你可能是戏中倒一部分的角色时阵。你的心可能真艰苦，邀请你将你的手放伫你的心肝头，咱来做一个祈祷好。将你的手放伫你的心肝头，咱来做一个祈祷。听我的上帝，感谢你，因为你用疼来创造我，总是阮从出世即个世间，阮所看到毋是疼，是真侪压力，是真侪要求，是真侪现实环境的考验。是真侪我家己做袂到，总是我搁轻视别人比阮搁较有。上帝啊，阮的人生敢真正着遮尔辛苦？阮的人生敢真正着爱伫遮个折磨挑战的下面来跋倒凄惨悲哀吼？主啊，恳求你，你来到世间是带着上帝的疼，你来到世间就是要互阮知影啥物是疼。求你帮助阮，搁一摆明白你的疼。互即个疼充满伫阮的心内，帮助阮一切无好的思想、有色的目睭，互阮所看的是你爱阮伫即个世间体验疼人生、疼亲情、疼的未来。主啊，互即个疼充满伫阮的内面，就即个互阮明白为虾米阮受创造伫即个世界，为虾米阮有即个家庭徛起。为虾米阮是遮个父母，遮个做囝儿的，也有遮个兄弟姊妹？主啊，定心用你的疼来改变阮，互阮因为明白你，改变阮所有一切无好的心思甲意念，无好的迄个欺骗甲论断。主啊，独独互你的疼，成做阮换心的快乐，亲像平安共款，得到你的医治，得到你的拯救，也得到你的讨帮，帮助阮的民主，帮助阮的自尊。帮助阮一切骄傲，独独互阮谦卑，倒转来家己疼内面，明白阮家己，了解阮家己，互阮会当活出阮的专长，活出阮的枝草甲一点路，伫即个世间，互阮的父母因为阮所活出的一枝草一点路来骄傲，也互阮的父母因为阮的心所得到的，伫你内面的恩典来荣光上帝，也会当用安尼的心。来感谢上帝的保守甲看顾，主阮拢是你的宝贝，求你即时来入阮的心，医治阮，搁一摆用你的疼，成做阮的愿望甲快乐。伫现在这个时，主用即个节日来叫醒阮，阮亲像平安浪子回头，互阮无搁流浪，也互阮无搁活落伫即个试探的内面。
恳求你因带阮离开一切歹所行、歹朋友、歹环境，多多互阮用你看做着心来勇敢面对这个社会的挑战，用你的好来改变这个歹，用你的光来赶走一切黑暗，用你的疼来成就阮家庭家族的祝福。主啊，互阮有你的疼，阮婚姻袂美满，阮家庭要和乐，阮的亲主的关系要亲像蜜，遐尼啊甜，遐尼啊香。主啊，赐福伫阮，因为明白你来得到福气，也互阮因为明白你来得到瓦靠。当对当去，阮的人生要称作是平安、喜乐、丰盛的人生，因为阮明白你，也要瓦靠你做阮的上帝。愿你引带阮的路站，直到阮归属伫你，互你做宝贝囝儿，你也做阮所欢喜的爸上帝，施恩赐福到伫阮世世代代。感谢你主，感谢你到这个世间收束互阮遮尔宝贝囝，感谢你互阮来明白你，成做阮的贵人，成做阮的帮赞，成做阮的瓦靠。主耶稣，阮感谢你。愿你施恩赐福带领阮，继续恩上加恩，力上加力，直到阮伫信仰这条路完全明白你，成做阮的宝贝。互阮的性命因为有你，哪来哪好，哪来哪水，哪来哪赞。阮祈祷感谢恳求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愿主祝福伫咱平安圣诞的这个期间。愿咱得到主耶稣的疼，搁一摆成做咱的快乐。咱讲今日这个